伙计，茶水快点。哎，来了。小镇子，别那么大呼小叫的，人家这是野茶馆，没准买卖，来了波客人就得赶紧招呼着。小镇子，你阿玛说的对，老四，体恤民生不易，你人不错嘛。刚才看见你给崔兰生造坟，可见你还有点人心在干嘛？你们主子跟我有话说，谁也别跟着。昨儿你当着我的面杀了崔兰生，事儿就都全明白了。赶到宫里请旨，想拿问你们爷儿俩，没想到挨了顿臭骂。算是老娘们开恩呐，没治我的罪，让我回去接着去守灵去。你说我这又是犯什么傻呢？宫里上上下下都是你的眼线，这事儿怕是你昨儿晚上就知道了吧？哎，回去了。明儿一早我就回去。这次一走，我怕是再也不打算回来了。哎，老四，你真打算一句话也不跟我说呀？老五啊，你明白在太后的眼里你是什么不？一条狗。当初他招你回京啊，就是看着你身上有股子逮谁都敢下嘴的狗脾气。你以为他真是招你帮他回去整肃纲纪呀？他
他那是觉得我不好使唤了，招你回来冲我叫唤几声，吓唬吓唬我，让我老老实实的听话。你是真诚啊，真咬啊，感到咬住了你还就不撒口？现而今你是咬红了眼，冲谁都敢呲牙。你也不想想，老太太那脾气那心路，能容得下你这个连主子都不认识了的疯狗？让你全息全影的回去守灵，你就念佛去吧。好，骂得给劲。你弄拧了，我这儿不是骂你呢，我在他的眼里啊也是一条狗。可咱们这两条狗不一样的地方，是我心里永远清楚主子是谁，我听话，我知道他喜欢什么不喜欢什么，我变着法儿的摇着尾巴让他高兴，因为我心里明白他高兴了没我的亏吃。你甭这么看着我，我知道你心里想什么呢。我是不要脸，可我要是要了脸，那守皇陵的就得是咱们俩。脸是什么呀？德行是什么呀？狗屁！只有银子才是真的。你以为那老太太真是为了大清国呀？只有你这个傻小子才那么想呢。没错，我是贪了占了，我卖官纳贿了，我结党私肥了，我样样样样都干了。可是我要比起老太太来，我这点又算得了什么？你睁开眼看看，满朝上下哪个不贪哪个不占呢？啊，你再看看那些外官，上至督府下至州县，有几个是实心办事不贪不占的？真正的好官和清官一个巴掌都数不满。我干嘛放着现成的河水不洗船呢？眼下这大秦国呀，就像是这棵树，面上有枝有叶的，可是里边早就空了朽了，说不定哪一天一阵雷雨大风说倒，也就是眨眼的事儿。就凭你老五还想饶上我救大秦国？你做梦！老四，论斗嘴我说不过你，为这个我从小没少挨你们挤兑，也就是为这个呀我不招咱阿玛待见。可你会犯浑呢，你横竖不吝呢，怎么着，再使两个绊子把我给放趴下喽？那没用，我能把你一个人摔趴下，我还能把你们这一窝子都摔趴下。哼，老四，原本我是真不打算再跟你见这一面，明儿一早拍拍屁股走我的呗，你们爱怎么祸害怎么祸害，我眼不见心不烦。那你怎么还来呀？我琢磨了半宿啊，想来想去，咱俩是一个阿玛，咱们是兄弟。兄弟？嘿，亏你还说得出我们是兄弟。你没完没了的咬着我不放，你怎么没把我当成兄弟啊？现在你在太后那儿不得一二抽了，又称我是兄弟了。可别！不对，老四，我跟你斗，跟你过不去的时候心里也一直拿你当兄弟，不然你跟小镇子办的那点事儿，我拎把刀我先把他砍喽。
你能把我怎么着呀？你别忘了，老四，本朝王法是一亲一贵，好歹我也是个王爷，老娘们不能治我个死罪。老四，我今天来还真是想再劝劝你。劝我？我还是劝你自个儿先省省吧。是，刚才听你说了这么一大篇儿，我自个儿心里都笑我是傻子，甭劝了。一个甘心当狗的王八蛋，我跟他费什么唾沫星子？我愿意。你愿意？你愿意给老娘们当狗，谁都不拦着你，但你别把我往你们那堆里归，老娘们怎么看我，我不管。可是谁要办的事儿跟咱大清国过不去，我他妈照样不吝秧子。我知道，眼下我是斗不过你们，可你也别忒得意了。平日里你们总笑话我，爱跟个苦哈哈在一块儿，笑话我没出息。老四，我觉着苦哈哈有两句平常常念叨的话，比你刚才那一篇儿都给劲。躲得了初一，躲不过十五。走着瞧。明儿个不送了，好自为之。老四，别忘了，躲得了初一，躲不过十五。小翁，嗯，快回家了，高兴吧？那还用问？打一出城，我闻着风都是香的。哎，老五，回家头一顿想吃什么呀？是熬鱼贴饼子还是饸饹面？兰姐，别再说了，我哈喇子都快流出来了。瞧您那点出息，其实啊，根本用不着我。老五，大家伙儿看见你回去，准得乐疯了。我估计啊，头半拉月咱家用不着开火，合着吃人家刺儿啊？去。香。哎，我说老五。你一路上沉着个脸，还想那些糟心事儿啊？我想他干嘛呀？我对了，不准想啊！咱好不容易跳出那个是非窝子，高兴还来不及呢。是啊，老五，兰姐说的对。不管怎么说，老四那王八蛋被你摔趴下两回，我敢说啊，他们一想起你来啊，连睡觉都睡不安生。是啊，五哥，胜败兵家事不期，包羞忍辱是男儿。甭看他们眼下得意。到底谁赢谁输还说不准呢。谁不高兴了？我说我不高兴了吗？我那是装的，
想让你们哄哄我，我心里舒坦。来，魁儿，把鞭子给我。照你们这么走，多早能到家呀？走了。